最搞笑的帽子巡遊。每年一次，在帽子鎮，大家都會戴上最搞笑的帽子參加搞笑帽子巡遊。有些帽子上有花，有些有羽毛，甚至有些頂部還放着魚缸。獅子 Leo 決定今年要贏得最搞笑帽子的獎。他做了一頂像大西瓜一樣的帽子，上面還有一群螞蟻抬着他的樣子。當他走過市中心廣場時，大家都笑了出來。但當 Leo 的帽子不小心傾斜時，一個真的西瓜掉了下來，果汁濺得到處都是。大家不但沒生氣，還笑得更大聲。Leo 最後贏得了最淺水帽子獎。寓意：有時候最搞笑的驚喜就是那些我們意想不到的。